in your bed, I felt it. I tried to beat you, but you're so hot that I melted. I fell right through the cracks. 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外车评，我是胡振涛。今天带来的车型就是这一台凯迪拉克全新紧凑级 SUV XT4。XT4 是凯迪拉克他们家首次打造一台中小尺寸的 SUV， 也是我们平时说的紧凑级 SUV。我们在它身上既可以看到凯迪拉克它固有的钻石一般棱角分明的设计，同时呢，我们也可以看到非常多的年轻化的新元素。与此之外呢，凯迪拉克还给它带来了全新的 2.0T 涡轮增压发动机以及全新的造车理念。今天我们就来看一看这台新车它的表现会怎么样。首先我们来看 XT4 的外观啊，可以看出 XT4 依然保持了凯迪拉克自己非常独特的那种钻石切割设计，非常具有设计感，车身的线条会非常的多。其中我最喜欢的线条是这个，是它前机盖的这个地方。像一般很多车就是啪一条线拉完 OK 了，但是它一条线回头再拉了一条，会觉得这个大盖子里边前面还有一个小盖子，确实很具有一个设计感。凯迪拉克在这回 XT4 身上提供了两种风格的设计，一个是风尚型，一个是运动型。两个最大的区别呢，就是运动型会偏黑，风尚型呢会采用很多的镀铬。比如说这个地方，我们今天拿的是运动型啊，前网采用的是这个黑色，然后包括它的前唇也会采用黑色。那么风尚型呢，就会是一个闪光的很多镀铬的前脸，前唇也会是一个镀铬型的。运动型的门把手会是车身同色啊，同时尾灯呢会是一个白色透明的盖子。车灯部分啊是我挺喜欢的，凯迪拉克这回除了以前的一道竖线以外，还加入了一道横线，车前灯和车后尾灯都一贯如此。但是有一点我挺不喜欢，就是它后尾灯的转向灯只有最下一小格。它别好多车都会做一个流光型的，专门把这个转向灯让人注意出来，但是凯迪拉克这回就显得有些过分的低调了。它有时候为了想保持自己的这么一贯风格，所以车身上部分没有大动，它在车身下部分空气动力学方面做了几个努力。第一，还是在前网这个部分会做一个主动的进气格栅，高速开起来之后它会把它关闭，让前面的风呢会往两边劈，这么风阻会好一些。然后在下面前唇部分和往下面的气坝都会做了一个空气动力学的优化。所以说虽然整车不是一个流线型，但是在空气动力学方面凯迪拉克依然不想放弃。凯迪拉克 XT4 的车身长度4.6米整，中规中矩，但是它的轴距呢却比较长，2779毫米，这也符合当下一个设计的潮流，就是增加轴距的长度，缩短前后悬，这样呢让车看的会更好看一些，同时也可以让车内的空间布局更加方便一些。那么我们现在走到车内，看看它的内饰设计怎么样。现在坐到凯迪拉克 XT4 里边，可以感觉到它确实依然是一辆豪华车的表现。首先，大规模的软质包裹，可以说你摸到的一些地方或者坐到的一些地方都是这种软性的材质。这个地方稍稍有一个碳纤维的装饰板，以及部分少量的这个镀铬装饰。可以说凯迪拉克 XT4 在打造豪华氛围的方面还是传统豪华的那种手法。然后我们继续来看中控这个地方啊，在车机部分也是 XT4 做了一个很大的改变，采用了全新一代的 Q 系统。最大的改善就是每年提供24个 G 的免费流量，这对现在的年轻人来说确实是一个好事儿。而且车机本身流畅度比以前提升了非常多，我很喜欢它这个原生的高德地图，我可以很大规模的来放弃我的手机了。这回 Q 系统呢，除了像我刚才提供一个触摸屏的操作，在下方呢也提供了一个这个旋钮的操作，就是有些人会喜欢这种盲操的感觉，我眼睛看到前面，手在这样操作，不会干扰我的驾驶。就是说这一套系统凯迪拉克还是做出了挺大努力的，年轻人可能会比较喜欢。下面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改进，它把凯迪拉克之前那种触摸的按键这回全部换成实体了，而且它的手感呢确实也做得比较不错。在整体设计风格凯迪拉克也符合当下的潮流，叫做延展型的设计。从这个地方，那有的车是从这儿中间向两边延伸，一直延伸到门这个地方，可以让这个车的视觉感受会更宽一些。其实 XT4 1881毫米的车宽确实已经很宽了，那么再加上这个延展型的车厢，可以觉得这车不小。比如说我们来看 XT4 中央这个地方
左边是挡杆，右边能放下2个杯架，这也是一个很宽的一个储量。前面呢，有一个储物槽，后面这个中央扶手也能放点东西。后面提出一点批评呢，就是它的门板空间，这个门板上空间确实太小了，前面音响占了很多，那么后面它也没有往后太掏这空间，我估计顶多放个2瓶水，这个门板就差不多了。所以说，凯迪拉克前排依然给大家一种传统的豪华氛围，而且这个车呢视觉感受也比较宽。中央是我很满意的地方，扶手很宽大，坐得很舒服，但是门板的储物空间是有些不足。那么说了一些，再到大家最关心的后排去看一看。坐在凯迪拉克 XT4 的后排，我先一个比较正的一个坐姿坐在这个地方，咱们看到这空间啊，前面腿部还有点，头部空间大家可能会觉得比较少啊，因为它这个座椅会调的比较高，它确实是一个 SUV 的座椅，我可以这样坐着，把2个腿这样垂直下去，不像有的车那样偷空间，给一个轿车第一座自己的椅子，那样可能会坐的非得这样摊着坐，腿朝前才会坐的比较舒服。但我还挺喜欢这个 SUV 这种比较高的这个坐姿的。XT4 的整个座椅，包括柔软度，还是宽度，还是这个坐垫的长度，都还是比较不错的。就是你就坐在这个地方还挺舒服的。空间方面有几个不满意的地方，就是这个地方，中央扶手前排人用的是爽了，你看它会有点往后凸，会占据后排的空间，而且中央这个地台毕竟是个4驱车型嘛，这个地台还是有点高。门板的空间跟前排是一样的，这回还只能放1瓶水了，比前排还少一些。所以说在储物空间方面 ，XT4 有些不足。配置方面呢还比较不错，这个地方呢有后排的出风口，下面2个 USB 的充电，其中有一个还是 Type C 的充电，这现在新的年轻人可能会比较喜欢啊。这个中央扶手呢也够宽，压下去呢也比较紧实，所以说后排坐2个人呢会比较舒服。再说一个我比较喜欢的配置啊，就是 XT4 全系标配全景天窗，这个全景天窗一打开，确实视觉效果挺好的。凯迪拉克 XT4 的后备箱呢容积比较一般，同时呢这个座椅还支持4流放档，你把它全倒下来，容积就会比较不错。唯一美中不足就是它的地台还稍微有点高。那么说了这么多啊，把这台车开起来，看这个新一代的年轻 SUV 开起来表现怎么样。那么我现在把这台凯迪拉克全新 XT4 开起来啊，顺着几个我很喜欢的点开始讲。一个是它全新的动力，新发动机和它的9AT 变速箱；二个呢就是它的底盘和转向，全新 2.0T 涡轮增压发动机，4缸的，它采用了一个非常先进的黑科技，叫做可变气门。它分为3种模式，一个是4缸高性能模式，就是气门全开。4缸经济模式，它就会把气门的生成稍微缩短一些，这样呢进气的泵气损失会稍微少一点，燃油经济性呢会稍有提高。然后更经济的就是闭掉2个缸，把中间的2缸3缸闭掉，变成2缸的一个经济模式运行，就是全部依靠这个电子气门，可变电子气门来实现的。在整个驾驶的过程中，你没有一个明确的感觉，它是4啊，还是4个经济啊，还是2缸模式，我一点感觉都没有。但是实际体验来说，动力很强。二个呢，这个油耗确实比以前的凯迪拉克确实要低了一些。来，我们继续说这个发动机的动力啊。XT4 全系都搭载这个 2.8T 的高功率发动机啊，这点非常值得表扬。最大马力241匹，最大扭矩350牛米。虽然听起来参数比上一代的 2.8T 要稍微降低一些，但是这回在涡轮的爆发要早得多得多。上一代的 2.8T 最大扭矩400牛米 ，OK， 确实听起来很不错，但是它要到3000转，发动机到3000转才能爆发出来，确实很晚，就是一脚油门踩下去，砰才出来，就是要等这么一段时间，涡轮迟滞比较明显。但这回350牛米，在1500转就可以爆发出来，可以感到它明显来得快得多得多，所以这也是我开 XT4 感觉它会比较轻快的感觉，因为动力确实来得很早。其实对于现在的城市 SUV， 主要是城市运行，偶尔跑跑高速，动力来得更早，远比一个绝对动力更高的发动机会有意义。所以这就是我很喜欢这台 2.0T 发动机的地方，动力来得够早，而且有黑科技的加持，经济性也比之前有显著的提升。与这个 2.0T 发动机搭配的是一个9AT 的变速箱，
这个变速箱在我们之前通用的别克和雪佛兰家都已经见过，一如既往的好评。这回在凯迪拉克上有一个很明显的变化，就是档杆换成了一个电子档杆。在这个变速箱的换挡这个部分动力衔接很顺，在升档、降档然后不会有很大的顿挫，而且这个9个档位会让这个档位变得很绵密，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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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就会看到这个变速箱不断的换挡，而且换的又很顺，这个经济性和动力性都会有一定保证。这是在普通的 D 档模式下，然后挂入 M 档，我用这个拨片减档，速度依然会很快，甚至连续降档，这个变速箱都会有一个很好的换挡表现。所以说这台 9AT 真是让通用脱掉了不会造变速箱的这个历史，换挡速度够快也够顺，往下降档跳档的能力也有显著的提高，这个变速箱我很喜欢。说完了动力，然后我们再来说它的行驶结构、底盘和转向这一边。这是我很喜欢凯迪拉克在 XT4 定风格的一个地方。XT4 不会像 XT5 做的那么沉稳，因为那台毕竟是一个中级 SUV， 要顾家做沉稳一点好。但这一台是一个紧凑级 SUV，XT4 会在稳的基础上把这台车做得更稍微活一些。我们先来说底盘。悬架的设定就是在软硬方面设定成了一个中性，在长度方面呢也是设定成一个中性。它在滤震不管是大的颠簸也好还是小的颠簸也好，这样呢都会有一个比较均衡的表现。然后同时这个中性的软硬程度呢又会让它显得有些活泼，它既可以把震动过滤的很快，然后同时呢又没有丧失太多的路感，说这个车你在不管是直线也好还是在过弯也好都会显得比较好玩一些。然后它的转向一方面它采用的是电子液压助力，这个转向的助力力度会比较大，我不需要去跟着这个方向盘来较劲儿。然后它的转向从中间往两边都没有太多的虚位，我稍稍打一点这个车头就会有一个很明显的变化，车转向了。但是反过来说，这样一个比较偏活泼偏灵敏的方向盘呢，在高速巡航的时候反而会成为劣势。我有时候会把这个手放在上面，有时候会不断的需要修盘的，稍微修一点车就会明显有一个变化。这在我高速巡航的时候它就会比较累了。XT4 在传统的驾驶方面比如说动力比如说操控方面它没有做太多的妥协，我也觉得这个车确实挺好玩的。所以说对于凯迪拉克这么一个老牌的企业，能在年轻化能在运动化方面这么坚持，确实挺不容易的，这个必须要提出表扬。这是其一。其二呢，它在新兴的驾驶方面，就比如说我们说辅助驾驶或者主动驾驶方面，它也做了非常大的努力。像大家见的会比较多的电子助力、电子档杆、电子油门，这个大家都会见的比较多。这回凯迪拉克还采用了电子刹车这么一个技术。像以前的车呢，就会用真空泵，由发动机的进气抽成一个真空，然后脚踩带动真空泵带动这个液压来进行刹车。这回他把这个真空泵取消了，换成了一个电子的助力泵，跟我们感觉上这个脚感会非常非常的线性，真的是从线性程度、从灵敏程度、从刹车的制动力这些角度来看，真的是比以前的机械刹车会有一个明显的改善，尤其是这个灵敏的程度。而且也借助于这样一套的全电子化控制凯迪拉克已经为下一步的辅助驾驶或者是主动驾驶、自动驾驶方面已经做好了准备。但是最后美中不足的还是 NVH 部分。可以说凯迪拉克虽然做了很大的努力，比如说双层玻璃这些他们都已经用掉了，但是无奈这个车产生的风噪实在太大了，这个钻石切割没有那么的流线型。以今天的眼光，造型确实好看，但是风噪方面你肯定会有点牺牲。那么其二呢，就是 XT4 的胎噪也会比较大，它采用的是一个马牌的轮胎。好一点呢，就是它的发动机噪音这确实还比较不错，全系搭载了 ANC 主动降噪这么技术，在平时日常1000转和2000转这个时候呢，发动机基本上听不到什么明显的声音。但是如果我要往上升踩，过了3000转，刻意的去把这个发动机的声浪让你听见，会让你觉得比较好玩。所以说整体而言 XT4 的噪音控制我会给一个差评。那么最后对动态驾驶做一个总结就说凯迪拉克它对新技术往前推进的速度会非常快，全电子化这么一个构架在现在确实是一个非常领先的技术。
但是凯迪拉克在追求这个新技术的同时啊，又没有把以前的机械性的老本给忘掉。不管是动力也好，还是来自底盘转向的操控性能也好，这都会成为 XT4 的一个优势。而且我非常喜欢，就是它没有像现在好多车一样，把颜值做得好漂亮好漂亮，但是车开起来依然是一个软绵绵的家用车。没有 XT4 会是一辆开起来非常有意思的一辆车，这是我很喜欢的地方。节目的最后还是来总结一下这辆 XT4 啊。之前有人说啊，现在新的消费者不像之前一样没有那么特别注重的驾驶，他们觉得买车好看就足够了。但是凯迪拉克不这么认为，即使是这一辆入门级的 SUV， 凯迪拉克除了保证它好看之外，还依然想保持它一个非常好开的这么一个状态。三大件儿要足够的强劲，发动机动力够强，变速箱足够的平顺，底盘要足够的扎实。同时呢，这车还带有一定的驾驶乐趣。现在再找出来一台具有驾驶乐趣的 SUV 已经不太容易了，但是凯迪拉克 XT4 它做到了，这车好看、好开，同时也比较好玩，这是凯迪拉克对于新一代消费者做出的把握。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外车评的全部内容了。